我是大烟摄政王，也是个卷王，眼看着卷无可卷，我决定向上卷，谋反。反正陛下成天除了想着怎么除掉我，也没别的事可干了。我是大烟摄政王，不出意外快要挂了。缘由要从陛下烟爵陈轩我入宫开始说。彼时我正扒着刚得来的美男的衣服，美男欲拒还迎，欲说还休，欲盖弥彰，神色之妩媚，眼神之勾魂，身姿之妖娆，道一句男版妲己不为过。像他这样的美男，加上他，我王府里刚好养了250个了，是个吉利的数字。但我的好事被不吉利的大福给破坏了。大福拖着他特别尖锐的语调朝我道：“王爷，别墨迹了。陛下召您入宫，眼瞧着我还不放开美男的小手，他干脆上手，一巴掌呼开美男撅起的嘴，一只手拽住我就将我往外拖，边拖边道：王爷，你好歹跟了陛下十年了，这审美怎么还差得这么人神共愤？那男的脸上的粉都快一尺厚了，你也亲得下口？我睨了眼他，你好歹也认识本王十年了，这不甘人事的模样，不依旧跟十年前一样？他，我问陛下又想做什么幺蛾子，这么火急火燎找本王？大福望着我不说话，我眉心一跳，陡然升起一丝不好的预感，不是我敏感。”纯属是被燕爵臣给做出心理阴影了。他登基十年，剑术谈不上，唯在作死这条路上应了他的名字，一骑绝尘。登基第三年，屁股尚未完全坐稳龙椅，他将上岸的第一剑指向了当时几大氏族，诛九族的诛九族，流放的流放，连累我帮他收拾了3个月的烂摊子。登基第六年，屁股将将坐稳了龙椅，他将第二剑指向了意中人，废后薛外戚，连累我帮他收拾了半年的烂摊子。登基第七年，屁股定死在了龙椅上后，他将第三剑指向了我的意中人，为斩草除根，盼他满门抄斩。连累我帮忙逃了几宿的坑，也怪我当初被美色耗瞎了眼，他一声姐姐获了我的心智，同意了辅佐他。大燕的开国帝王是位女帝，很传奇的一个女子，一生戎马，铁骨铮铮，60岁还敢御驾亲征，还能横扫西北七国。最辉煌时曾将西北最强邻国北齐打到边防线，往后退了300里，唯一的败笔是家庭教育不行，子孙里老出昏君，燕爵臣就是昏君中的极品。我认识这极品是在10年前，十年我22岁，任西北统帅，风光无量，自带修罗气场，结果那年在战场上受了伤，还吃了败仗，装逼都少了一半底气。至于战败的原因，怪先帝，先帝他老人家也是半个昏君，比燕爵臣强的是他有一位极强的母皇，为他打下了做昏君的基础。在位30余年，前20年顺风顺水，国泰民安，原本是可歌可泣的一生，临老犯了贱，被美色耽误了留名青史，学人小明湖畔风流，结果还眼瞎看上的是北齐暗中送来的妖女探子，为了这妖女宠妾灭妻，更换储君，逼死皇后，终至朝纲崩坏，诸侯起义，士族崛起，累我打了2年的仗才平定了内乱。邻国北齐收到风声，顺势卷土重来，原本这也不是什么大事，北齐在女帝眼里是个弟弟，在我眼里也是个弟弟。我自17岁接我父亲的班，与西北七国有来有往了数个回合，没输过一场，但先帝非得听妖妃蛊惑，学他母皇60岁御驾亲征，这一争争出事儿了，险些把命丢在了西北战场，是我费了9牛2虎之力才救下了他。我当时望着吓尿的先帝，就一感想，挺好一废物，非得听怂恿学人自强，出师未捷先尿身了吧。先帝失了身，损了名，过了2个大槽，终于清醒，不装逼了，将西北主场让回给我。又半年打完北齐，他被我护送回燕都后，斩妖妃，亲细作，正朝纲，将先皇后唯一还剩下的第三子燕爵臣从被遗忘的偏殿角落里寻了出来，改立为太子。可即便如此，也为时已晚，朝堂已不是他能一手掌控得了了，他险些被朝堂上北齐的细作以及为虎作伥的士族们给反噬，但这却成了我遭难的开始。先帝拦下准备回西北的我，要将燕爵臣交到我手里，用他的话就是，林爱卿，朕糊涂了10年，朝堂已无可信任之人，唯剩你了，请你对朕有救命之恩，朕无以为报，只能把儿子送给你报恩了。我咬牙切齿，可以不报，他恬不知耻，要报要报。正是我跟先帝极限拉扯的时候，18岁的燕爵臣出现了，他朝我一一唤我青颜姐姐，我心说别喊我姐，放我回西北，你就是我唯一的姐。结果一抬头，眼前的小伙子肤白貌美，桃花眼潋滟，长得十分对我这个老色胚的眼。我上还在惊艳中，先帝一把抓起燕爵臣的手放在我手心后走了，徒留我与燕爵臣大眼瞪小眼。须臾，燕爵臣道，青颜姐姐，我绝不勉强，我感恩戴德，大恩不言谢，继而飞身上马，窜出3里地。3里地外跪着个大福，吊着张哭丧脸在唱小白菜，声音凄凉且婉转，搞得好像在给我哭坟。回头小白菜跟了我3里地，我小白菜青颜姐姐，我话没说完呢，小白菜青颜姐姐，我绝不勉强你留下，但你也不想大燕的江山继续这么烂下去，继续累你帮忙收拾烂摊子吧。小白菜，你更不想大燕再出一个昏君吧，妖兽啊，天给能不能有个不卖惨不完道的绑架的。翌日我被封王，大燕史上唯一的异姓王，宁渊王。3个月后先帝病重驾崩，一封遗旨指我做了摄政王，因为我祖上是女帝亲自带出来的将领，自女帝开国以来，几代人镇守西北，誓死效忠帝王。现今我手里还捏有女帝曾给我祖上的免死金牌，就是女帝为了防备子孙里出昏君，干出戕害西北统帅这种事。
但如果可以，我现在想用这张免死金牌抵我刺杀燕绝尘的罪名。此刻我被大福拖进宫，深更半夜，宫里灯火通明。燕绝尘坐在尚书房中，下方跪着几位两朝元老，皆是两股战战，脚边还有碎瓷片。看来是我来之前燕绝尘就已经发过火了。片刻后，我在燕绝尘的怒吼中搞清楚了他发火的原因。几位两朝元老不同意他扩张版图攻打北齐，这事儿燕绝尘也不是第一次提了。近两个月来，金銮殿上每三日一次的早朝，都有大臣为了此事跟燕绝尘呛声。大臣们觉得燕绝尘在作死，大燕如今好不容易将国力养起来了点，不适合动武。但燕绝尘自己膨胀，觉得他能跟他奶一样拿捏北齐了。又片刻，在燕绝尘又一阵怒吼声中，帝师仗着自己曾是燕绝尘的老师，视死如归地站了起来，指着旁边的柱子声嘶力竭，若陛下定要一意孤行，臣便一头撞死在这柱子上，道德绑架还得看热衷于死谏的大臣们。眼看着帝师真要去撞柱子，大福忙一把抱住了他的腰，刘大人使不得呀，进而朝我使眼色。我看了眼燕绝尘，又看了眼视死如归的刘大人，吩咐找人准备几桶水来。大福，我等会儿好清理刘大人的血。刘大人。大福跟刘大人同时不敢置信地回头看我，我斜靠在门上，坐等刘大人撞柱子，顺便催促他，要死就赶紧，本王还要回府楼美男。刘大人反而不动了，也不道德绑架了。至于原因嘛，朝臣们十分清楚，燕绝尘鉴于他的帝王身份，或多或少有点道德，但我就不同了，我这十年在朝堂上混，早就将我那点道德给败得毛都不剩了。燕绝尘登基第一天，他三叔靖王质疑我摄政之事，在金銮殿上谴责我说我给先帝灌了迷汤，指着我唾沫星子直飞，大燕的江山还轮不到他姓之人指手画脚，什么心思？司马昭之心，想趁着燕绝尘出登基浑水摸鱼。我没等他骂完，掏出火铳，一火弹了结了他，踩着他的人头坐稳了摄政王的位置。开玩笑，先帝在燕绝，臣十八岁了还指我做摄政王的目的，正是以我为刀替燕绝尘肃清朝堂。他临死前的交代，不服者皆可杀。我也如他所愿，这十年不知道明里暗里抹了多少大臣的脖子，导致一些胆小的大臣见到我就想先摸自己的脖子。我见刘大人半晌不动，打个哈欠，还演不演？不演本王就回去了。你们不睡，本王还要睡呢。想了想，掏出了袖子里的火铳，若是勇气竭了，本王可以帮忙。刘大人，刘大人跟其他几个老臣走了劫后余生，走远了还在咕哝大燕有灵青眼威仪。我在他们走后，朝着燕绝尘抽了抽嘴角，陛下挺会玩，拿我挡大臣。燕绝尘顺势拍我马屁，青眼姐姐，还得是你，我白了眼他，扭头就走。走出三步，燕绝尘在我身后又道，青眼姐姐，为了个死人你要跟朕置气一辈子吗？我脚步顿了顿。众所周知，燕绝尘口中的死人曾是我的意中人苏燕和，曾任刑部尚书，一表人才，满腹经纶，为国鞠躬尽瘁，任劳任怨，三年前被满门抄斩了，只因我亲自刨的坑。还好他家人不多，就他跟他母亲，不然我几宿都刨不完。回到王府已是子时，美男们都已安睡，唯我的侍女八喜在门口等着我，见我一身酒气，老妈子上身，开始一顿叨逼叨。王爷，您又去喝酒了？我顶烦他叨叨。福娥，本王心情不好，别吵。他是燕绝尘除几大士卒，我帮忙收拾烂摊子时捡到的孤女，跟了我七年，十分懂我。奴婢将公子们叫起来，给您解解闷儿。我用我那不甚清明的脑子想了想，最终摇头，算了，付不起另外的价钱，王府马上要穷起来了。燕绝尘要打北齐，肯定要从我这里薅羊毛，还得我亲自出征，有点体力回西北。八喜，那就更得多叫公子们陪陪了。说着转身去东院叫美男起来干活了。我要不说他懂我。翌日醒来，你是日上三竿，前几日新入府的美男苏木在我床前弹了一宿的琴，直接累趴在琴上睡着了。我起床的动作惊醒了他，他抬起睡懵的脸望我片刻，才急急忙忙给我跪了。王爷，奴罪该万死。低头的角度让我有一瞬间的恍惚，以为自己又看见了苏燕和。我心情好了点，果然替身文学能经久不衰是有原因的。结果我心情才好了不到一刻钟，王府里来了个破坏我好心情的主，昨晚要用头撞柱子的帝师刘大人。刘大人顶着他那张一看就很爱国的脸，就着昨晚我嚣张的行为，对着我就是一顿疯狂输出，气得我即将爆发，要拿他祭火冲时，他换了副肃穆的面孔，问王爷，先帝当年封你为宁渊王，你可知其背后的意义？他自问自答，当时的朝堂乃为深渊，可如今深渊已宁，我微愣，放下掏火冲的手。我知刘大人后面半句话，深渊已宁，王当覆灭，否则便是另一场未可知的灾难。帝王家惯用的伎俩，兔死狗烹，鸟尽弓藏。燕绝尘要杀我的意图，在四年前他废后削了外戚，彻底坐稳了龙椅时就已显了。所以我常年骂燕绝尘是个昏君，但其实他是个为了权势能屈能伸的帝王。当年为了能得我相助，对我可谓是有求必应，更甚不惜牺牲色相对我使用美男计，那是他登基刚半年时的事儿。因着先帝临老糊涂，他的母后以及几个哥哥姐姐都被妖妃给害死了。他十八岁之前都是在偏殿里苟过来的。他被从偏殿寻出来时，很多大臣都以为他早就死了，没人想到先帝临终突然脑子清醒了，会改立他为太子，甚至在他登基前都还有人不甘心，觉得他不堪为帝，找人刺杀他，全是我帮他挡下的。为了他的安危，我那段时间跟他近乎是形影不离，
还为他受过伤，所以他十八岁之前自是无人问津，登基前都没有太子妃，自也无皇后，故而他登基后闲得慌的朝臣们就差追在他屁股后催他立后了。他被朝臣们催立后催妈了，得了个夜黑风高的夜晚，喝了点小酒，把自己剥光了，爬了我的床。我那晚刚好查清了他登基前谋害他的人，连夜帮他抹了背后刺杀他的主谋的脖子。我回家见到床上躺了个人，以为是刺客，吓得险些把他一起抹了脖子。若不是他及时唤了我一声青颜姐姐的话，我望着光溜溜的他，瞪大了眼睛，不解问：“陛下这是最糊涂了。”他眸子里的万般风情瞬间转为委屈：“青颜姐姐看不出朕是在勾引你吗？”我咽了口唾沫，将他连人带被子一起丢出了王府。寻思啥呢？我虽然是个老色胚，但我是有原则的，好吗？燕爵臣色有我的目的，我也十分清楚。当时几大氏族屹立朝堂之上，明争暗斗，加之朝堂里隐藏身份没彻底清理完的北齐细作时不时搅浑水，可谓是乱成一锅粥。每舞到台面上来，全靠我在震慑着。几大氏族为了能拉拢我，暗地里没少给我塞钱塞美男。就燕爵臣来色诱我之前，我才收了两个氏族送来的美男入府。燕爵臣约莫是怕我为了美男背叛他，所以先下手为强。他被我丢出了王府，还在嚷嚷：“青颜姐姐，朕哪里比不上那两个歪瓜裂枣了？那自是比不上，至少那俩歪瓜裂枣还有利用价值，用点手段还能从他们嘴里套出几大氏族想干嘛。”我朝他一笑：“花钱找乐子，跟出力找祖宗，我还是分得清的。他色诱失败，又确定我不会背叛他，才立了当时最大的氏族柳氏家族柳丞相的嫡女为后，以柳氏为刀，花了近三年时间，削了其他几家氏族的权，将政权收归他跟柳氏手里。几大氏族临死前鱼死网破，谋了个反，是我一手镇压下去的。然后他又花了三年时间，将柳氏土崩瓦解，彻底将政权收归自己手里。柳氏被除时的动荡，依旧是我一手压下去的。他这波操作，俗称卖色求荣。但我忘了一个词，过河拆桥。一个不打算做昏君的帝王，也绝对不会允许我这样一个手握重兵之人一直在朝堂上嚣张下去。何况那些个大臣在我那些年手起刀落中吓破了胆，为了除掉我保命，没少在燕爵臣那里说我的坏话，拥兵自重，恐有一心，藐视皇权。他们说多了，我有时候都怀疑自己是不是真的要谋反了，何况是燕爵臣。所以燕爵臣在收完政权后还是动了收兵权的心思，只是这兵权好收也不好收。好收在于只要除掉我一人就够了，不好收在于我手里握着的是西北500,000兵马，可不是那些氏族手里5万、8万的私兵，用点心机，出卖个色相，就能兵不血刃的解决得了的。故而我在镇压完柳皇后一族的垂死挣扎后，他先用舆论压迫了我。彼时整个燕州都在暗暗流传是摄政王想要皇位，才将陛下身边的人都除完了，甚至搬出了燕爵臣登基之日我用靖王杀鸡儆猴之事说事，说我连亲王都敢杀，陛下自是也能下得去手。那时苏燕和尚未死，曾劝我交了兵权离开燕都，跟他一起隐姓埋名远走江湖。他青颜，你在燕都横行数年，即使你是为了陛下才做了刀，但你这数年间早已引得无数人不满，动了无数人利益，道一句天怒人怨都不为过。如今陛下坐稳了龙椅，当心他以你的命，凭着怨气，他也没说错。即使从燕爵臣手里起来的新贵，我从未动过他们，他们见到我也害怕，但我没听。我那时天真的觉得燕爵臣不会拿我怎么样，毕竟他最艰难的时刻是我护着他过来的，我这些年的骂名都是为了他才背上的。若不是他，我依旧是西北人人追捧歌颂的战神，而不是今日人人退避三舍的摄政王。没有功劳也有苦劳，而且我还有事没做完。但有句话俗话说得好，听人劝吃饱饭，我没听苏燕和的劝，所以我吃亏不花钱。在镇压完柳皇后一族后不久，我遭遇了刺杀，当然没成功。我的兵乃是先帝钦点唯一一支可以在燕都持战你的兵，而我本人则是燕爵臣亲口许诺燕都唯一一个可以随身携带火铳的武将，非一般刺客杀手就能拿下的。燕爵臣会许诺我可以随身携带火铳，还是他登基之前遭遇刺杀被我拦下时的事？他面有愧疚：“青颜姐姐，是我连累了你。”我点头：“那可不，若不是你非得让大夫唱小白菜，我这会儿早在西北好吃好喝了。他还唱得那么难听，我让他下次唱之前好好练练。”我瞪他：“呸，下次我要回西北的时候让他别唱了。”一定，届时我亲自送青颜姐姐回去。顺便许诺了我可以随身携带火铳，毕竟那时整个燕都就我能保下他，我活着他才有希望。但我那次遭遇刺杀后，群臣请求他收回我这一特权，明面上是群臣请求，可那时的朝堂大部分朝臣都是他自己亲手提拔上去的人，不过听他的命令罢了。我一怒之下自己上交了火铳，然后让人暗戳戳再多打造了两把。次年这两把火铳出了事，被人举报了。苏燕和便是为了此事在金銮殿上与燕爵臣多争辩了几句，被燕爵臣判了满门抄斩。我当时在京郊大营里练兵，等我赶回来时只来得及替他收尸。王爷，十年为刀，该还鞘了。刘大人的话打断了我的回忆，我只能沉默以对。刀还鞘容易，但刀要安然无恙的还鞘，怕是得蜕一层皮。刘大人走后，我颇有些颓废的坐在院子里仰望天空。八喜忧心忡忡的望着我，欲言又止，磨磨唧唧了半天，最终没忍住问王爷：“刘大人的意思是，陛下不是要打北齐，而是要杀您，是吗？不愧跟了我七年，真聪明。”
自从燕绝尘杀了苏燕和后，我与燕绝尘便是貌合神离了。我想听劝交兵权，但害怕交了兵权就是顺便把命一起交出去。他想动我，同样忌惮于我手里的兵，加上他自己当年为了拉拢我许下的承诺，在燕都杀我不太容易。且他若光明正大的杀我，将来史官还会戳他脊梁骨。毕竟他能坐稳的龙椅是我一手扶持的。再且不管在我燕都如何，我为西北统帅时赫赫战功在那里，看刘大人对我的态度就知道了。刘大人做梦都希望我能赶紧滚离燕都，不要再时不时出来拿着火铳威胁他们了。可他绝不希望我死在燕都，死在燕绝尘手里，那会给他心爱的学生添上一笔污名。而自燕都过去西北，快马加鞭也得近一个月，路长且崎岖，有100种方式可以让我死在路上。是以刘大人反对的并不是燕绝尘攻打北齐，而是反对燕绝尘杀我。他来跟我说这些只有一个目的，让我麻溜的上交兵权，自己归隐，别真鱼死网破跟燕绝尘干起来了。毕竟他也害怕我万一真九死一生回到了西北，一气之下几十万大军掉头压燕都，顷刻他就会没了学生。可惜这次他也阻拦不了了，他走后第三天圣旨传来了王府，让我收拾收拾回西北临死不是领兵。八喜望着圣旨一屁股坐在了地上，王爷我睨了他一眼，叫我大帅，今日起我摄政王的日子到头了。八喜，王爷都什么时候了，您还有心思在乎一个称号呢？我回西北带上了苏木，无他我府上就苏木跟苏燕和最像了，我欠苏燕和一条命，这几年总念着他，府上收的美男或多或少都跟他有点像。苏木自己也知为了讨好我，连行为都在有意无意地模仿苏燕和，但曲时都是选苏燕和经常弹的那几首。说起来我会注意到苏燕和还是源于他弹琴，那是5年前的时候，他们那些个文人闲时最是喜欢装文艺搞油壶什么的，苏燕和也不例外。我巡逻路过朱雀湖，被他的琴声吸引了，他弹的并非名曲，而是西北民调。他若是弹名曲我真听不懂也不能共情，但西北民调我在西北常能听到，自来了燕都便没再听到过，所以瞬间让我有些想家了。于是我原本只是路过，最终却站在岸边听他弹完了几曲，还等到了他上岸。虽不知那是我们第多少次相见，还是相见如故，相谈甚欢。八喜知道后朝我呵呵，王爷如果奴婢没有记错的话，他曾是您要暗杀名单里的人。您对相见如故相谈甚欢这两个词的误解是不是有点深？我据理力争，他30岁了还不成家，也不跟朝堂上那些大臣一起浑水摸鱼，清北我都找不到把柄，怎么看怎么诡异。八喜嘴角抽了抽，他就不能是只想好好做清官？王爷您怕不是杀疯了吧？我理直气壮，宁可错杀不可放过。他争不过我，干脆调侃我，所以王爷这是打算收心了？我笑笑没说话。八喜跟发现了新大陆似的，还害羞上了。八喜是真为我高兴，怎么看苏燕和怎么满意。苏燕和后来死了，他哭得最为伤心，这些年帮我找替身也找得特别尽心。半个月后出了燕都地界，我理所当然的遭遇刺杀了，刺客正是燕绝尘的影卫。我为什么会知道？因为燕绝尘的影卫曾是我一手培养起来的，我跟他还没有间隙前忧心自己将来回了西北后，万一他遭遇刺杀，身边的饭桶侍卫救驾不够及时，便以西北军的标准帮他培养一只影卫。我望着出手极快极狠极准的影卫们，就一个感叹，搬石头砸自己的脚了。娘的，燕绝尘这狗东西，有本事放自己的人。八喜边护着我往后退，边抽空回我，王爷那确实是陛下的人了。忘了那只影卫虽是我培养的，却从培养之初就只听命于燕绝尘一人，扎心了老铁。好在这些年我在燕都做恶人做久了，基于好人命不长反派万万年的准则，燕绝尘的刺杀没成功，只是打斗中我跟原本从燕都一起带回去的西北军走散了。等彻底甩开燕绝尘的影卫，我身边只剩下八喜、苏木以及我几个贴身侍卫了。天还暗了下来，离下一个镇子还很远，只能随便寻了个山洞将就。八喜这些年跟着我，鲜少见这种惊心动魄的时刻，一刻也不敢安睡，夜里频频起来出山洞探查情况。苏木坐在我身边也是神色紧张，我这老色胚由来信奉只要我看不到色字头上的那把刀，那把刀就刀不到我，所以我还有心思调戏苏木。我顺手摸上了苏木的手，轻拍了几下，放心，我便是拼了命也不会让你出事的。说出口才惊觉这话耳熟，想起来了，这话我上一次说还是对燕绝尘，那是他准备动柳皇后一族前半个月，柳氏在朝堂上的几个重臣被燕绝尘罢官，加上柳皇后2-3个月都见不到一次燕绝尘就算了，燕绝尘还成怕的往后宫大飞。柳丞相终于醒悟，燕绝尘是以他家为跳板清理朝堂，清理完那半渣子就该轮到他了。他不甘心自己10数年的经营明明马上就可以一手遮天了，却终要变成竹篮打水一场空，于是狗胆包天指使了柳皇后谋害燕绝尘。柳皇后与燕绝尘的帝后关系就一句话形容，感情不够演技来凑。寒冷的冬季她在养心殿外跪了一天一夜，试图换得燕绝尘怜悯，燕绝尘那个草包真如了她的意，结果去扶柳皇后时，柳皇后第一时间从袖子里抽了刀指向了她。好巧不巧，这一幕被大福抓进宫里看热闹的我赶上了，得亏那些年我在燕都干杀人灭口的事干习惯了，不然我都救不下燕绝尘。
柳皇后刺杀失败，面如死灰的望向燕绝尘，自嘲的笑了笑，道：“陛下明知臣妾今日是来是刺杀你的，还敢来扶臣妾，是早已算计好摄政王过来的时间，是吧？如此，还可以给柳家定一个行刺的罪名，将柳家连根拔起。啊”要不说他俩全是演技。柳皇后没有得到燕绝尘的回应，转头面带讽刺的看向了我，道：“林青言，你为了陛下沾了满手的鲜血，将自己小半生荣耀全赔在燕兜，换了一世骂名，也不过是陛下手里的一把刀。等陛下屠尽了我们，他的刀也该到你头上了。他本宫今日的下场，将也会是你的下场。唇亡齿寒，不过迟早罢了。我那时心道，你们两个演技派，就别拉上我一个路人一起唱大戏了。但不光是柳皇后要拉着我一起唱大戏，连燕绝尘都要拉着我一起唱大戏。”柳皇后被带下去，燕绝尘转头望我，郑重道：“青言姐姐，朕永不负你的忠心，眸子里的坚定让那时的我深信不疑。但负心不负心的另说，他那日的操作就很找打。柳丞相多的是把柄在我手里，我随便给柳家按个罪名就能解决的事，他非得以身试险。”我朝他呵呵，陛下再多作死几次，我就完全不用担心陛下将来会负我了，根本没机会了。燕绝尘里不知气也壮，朕不是专门等你来了才去的吗？我白了眼他，我谢谢你对我伸手的肯定啊。他18岁擅长卖惨，24岁了依旧擅长卖惨，颇有些可怜的望着生气的我，青言姐姐不会不管朕了吧？我望着他好看的眉眼，明知道他是故意卖惨，还是叹了口气，道：“放心，我便是拼了命也不会让你出事的。”他顿时笑得像个250，朕就知道青言姐姐永远都是向着朕的。奴能得王爷如此倾心，便是跟着王爷一起死，奴也心甘情愿。苏木的声音打断我的回忆，我看着微微低头的苏木，再想想燕绝尘当时我说完这话的态度，真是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燕绝尘这狗东西在我这里永远都是理直气壮，心安理得，得了便宜还卖乖，现在还要用完就丢，赶尽杀绝，真他娘的是绝了。花喜不知出了多少次山洞后回来，就听见我在骂燕绝尘，顶着张一言难尽的脸劝我：“王爷还是省点力气，想想怎么平安回到西北吧。”我想了想，大手一挥，要平安回到西北还不容易，您换道就行了，乔装一番改走小道，就算燕绝尘亲自来追都追不到。八喜默然瞪大了眼睛谴责我：“王爷，有小道您不早走，怎么被追杀能显您逼格高？”我心虚，我就想知道燕绝尘会不会真的追杀我，毕竟我们10年感情。八喜炸了：“王爷，就算您恋爱脑是不是也对错人了？当年苏尚书死时，您还没有看清楚陛下的真面目吗？还是您这些年禁锢着找替身，早已经忘了苏尚书是为谁死？”八喜的声音在我骤然变了的神色中戛然而止。我当然记得苏彦和是为了谁而死的，苏彦和被斩前日，我俩还执手约定一生一世一双人，一起离开燕都归隐，谁料世事无常，我还曾为了他的死跟燕绝尘在金銮殿上大吵了一架，愤怒上头，险些干出在金銮殿上弑君的行为。须臾，许是我神色太过凌厉，八喜给我跪了：“如孽，王爷，对不起，奴婢不是有意要提起往事惹您伤心的，奴婢只是不想您再伤心一次。”我阴沉着脸深吸了口气道：“早点休息吧，明日还要赶路，争取早日回到西北，翌日换小道，一条鲜少有人知道自燕都通往西北的捷径，最快只需7日，我便能回到西北主城天都城，一路快马加鞭，星夜兼程。”八喜大抵也是知道自己说错话了，也不跟我呛声了，一路默默跟在最后，唯路过城镇或被谁储粮时，十分积极的赎罪，第一个跑去总选我最喜欢的东西。苏木见我神色缓和了点，休息时帮八喜说话，我回头看了眼坐在树下扣树皮玩的八喜，同苏木道：“他跟了我7年，我对他能有多大的气？”八喜猛地抬头看我，眸子里闪过一丝心虚，手里的树皮被他无意识扣掉在地上了。然我说大话了，我抄小道的第7日路过一片峡谷，眼看就要入西北地界时被堵了，还一语成谶，真是燕绝尘亲自出马来堵我了。他一身银甲立在峡谷出口处，手持弓弩，眯着他好看的桃花眼朝我笑：“青言姐姐，别来无恙。”他身后是禁卫军，少说几万人，峡谷近乎被他包围了。大服役跟在他身侧，开口给我来了段小寡妇哭坟啊，呸，是小太监哭坟。我打断他：“大服，你就真不干一点人事是吧？”大服疑惑：“不应景吗？应你娘个锤子的景，你个搞笑太监！”我还没骂完大服，一支长剑擦着我耳际而过，烟绝尘射的。我这狗东西打定主意要我命呢。我回头看了眼自己身后的人，八喜、苏木以及我4个贴身侍卫，胜算为零。燕绝尘跟着看了眼我身后的人，眸子最终定在了苏木身上，嘲讽我：“青言姐姐死到临头还要带着苏彦和的替身，真令人感动，就是不知若苏彦和泉下有知会怎么想，这种时刻谁还管一个死人怎么想。”但八喜这丫由来既吃不记打，我不跟他生气了，他又开始起跳了。我尚未来得及骂人，他先替我骂上了：“燕绝尘，你个忘恩负义的王八蛋，若不是王爷这些年护着你，还能有你今日的嚣张？他唾沫星子溅了一地，你早在10年前就死啊！”他话没说完，燕绝尘身后的侍卫放箭了，跟着我的4个贴身侍卫倒下了。八喜缩了缩肩膀，后面的话咽了回去，他大概是气忘了燕绝尘顶凡别人拿我当年护他说事，这让天下人觉得他是靠一个女人才坐稳了龙椅。燕绝尘阴滞着脸：“林青言，束手就擒，或许朕可以给你留个全尸。”我心说，死都死了，谁还在意全尸不全尸？反正燕绝尘绝不会放过我，哪怕我此刻拿出女帝曾留下的免死金牌，也无济于事。
他亲自出马，就是怕他手下人见到免死金牌不敢动我。只是书弟想起很多年前他出登基之日，我以靖王杀鸡儆猴，回府后我的手下人骂我，大帅你疯了吗？金銮殿上杀亲王，将来一旦陛下坐稳龙椅，这便是你亲手递给他的罪证，朝野皆知的罪证。你是为了陛下以杀止杀，可你越俎代庖了，这条路一旦踏上就再也回不了头了。天界自古薄情，先帝糊涂时连自己的亲生儿女，陪伴了他几十年的结发妻子都可以放任被害，你拿什么去赌陛下将来那一丝丝未泯灭的良心？我知道啊，我怎么不知道，从先帝要将燕绝尘交到我手里那刻起，我就清楚这很可能是条没有回头路可走的绝路。自古摄政王能有什么好下场？人亲叔侄做得再好，再尽心尽力，到头来大多都会落个被猜疑被谋害的下场，何况是我这种毫无血缘亲情的异姓摄政王。可若当时我不以杀止杀，死的便会是燕绝尘，大燕将会陷入十年乃至更长时间的混乱，才能等到一个可以安定了这江山的君王，甚至不一定能等到一个君王再来安定了这天下。我为西北统帅，回西北无人敢动我，我可以等君王来安定了这天下，哪怕没等到，我守好西北一方，朝堂之乱也祸及不了我。可大燕无辜的百姓等不起啊，一场因先帝风流引起的内乱，殃及了多少无辜百姓，埋骨了多少铁血将士，那都是活生生的人命，应该沦为权力之争的垫脚石。我短暂的闭了闭眼，所以这条死路从最开始就是自己选的，怨不得别人。唯一的遗憾，我掏出免死金牌，朝着燕绝尘道，陛下，我愿赌服输，只有一个请求。三年前我没有护下想护之人苏彦和，是我唯一的遗憾，今日这块免死金牌能不能换苏木跟八喜一条活路，八喜跟苏木同时换我。王爷，我继续跟燕绝尘谈条件，他俩不是我西北军的人，杀不杀都起不了乱子，就当是你还我的救命之恩。燕绝尘看着两人沉思了须臾，最终点了头，好。而后一支长剑朝我袭来，四个月后西北大乱，北齐再次大军压境，卷土重来了。西北统帅林清言于四月前回西北路上遭遇山匪埋伏被害的事，朝野皆知，朝廷派去西北的将领还是个初出茅庐的小将，根本抵挡不了北齐的攻势。不过一月连败三场，北齐大军踏破西北防线，深入西北腹地天山之下，眼看着北齐的玄旗就要越过天山插在西北主城天都城上，我立在天山之上，看着下方浩浩荡荡的北齐军队朝着早已经埋伏好的西北军举起了手里的进攻旗，顿时战鼓声、喊杀声、刀剑声声声入耳，战况持续了整整两天一夜。燕绝尘非要跟着我一起坐镇军营，美其名曰要亲眼看看大燕的江山是多少将士九死一生才换来的安稳，以警示自己坚决不可以做个昏君。结果他被大福骂得狗血淋头，大福，陛下，君子不立危墙之下，您却把自己砸进战场，您回去就等着被刘大人骂死吧。燕绝尘，朕心里有数，朕只是不放心亲眼一个人，想多陪他几日，想看看他在西北有多威风。大福更怒了，恋爱脑要有个度，您来的时候说的好好的，只是送林帅回西北，送到就回，结果您还在西北停留了半年，刘大人不血溅盘龙柱都对不起你的不守诺，这次回去可没人帮您扛了。燕绝尘，你不懂，你闭嘴。大福，大福再要骂人的话，再见到营帐门口的我时收回去了。笑盈盈唤我林帅，他话没说完，燕绝尘一手推开他，让开，别阻拦青眼姐姐带朕去装逼。他为了躲避大福的叨叨，跟了我两天一夜。最终这场仗以我西北军折北齐主力军10万兵马收战俘18万而宣告结束。半月后北齐递上降书，被我以战俘逼迫着签下了天价战争赔款，20年都再无崛起的可能。北齐的和谈使者走时双腿发颤，刚要踏出门又被燕绝尘给叫住了。他道，把八喜跟苏木送来，否则朕不介意接着打。使者走后我逆他，怎么杀了一个苏彦和还不够解气，还要再杀两个才能解气。他心虚，青眼姐姐不至于三年多过去还在为了一个细作跟朕生气吧，气还是气的。当年我为了救北齐在燕都的细作，费了九牛二虎之力，不惜将身份不明的八喜收入王府，好不容易通过这丫调出了苏彦和，想将他们一网打尽时，燕绝尘趁着我练兵将他给杀了。而理由是他看苏彦和不顺眼，换谁谁不气。苏彦和出劝我放下兵权任人宰割，我没听，因为那时我真有事没干完，没干完的事就是还没有将他身后所有北齐细作一起调出来，全部埋了，替燕绝尘铲除掉燕兜里最后的隐患。北齐的动作很快，八喜跟苏木在3天后被送到了我跟燕绝尘面前。八喜望着我讶异了一下，你没死？如你所见，当日燕绝尘是用一支沾了迷药的剑造成我假死，而后带走了我。他悟了，你也早就知道北齐想打大燕不早，就在他将苏木带回王府的前2个月，那时我在北齐的探子也刚好来报北齐又想作死了，北齐临沙漠资源短缺，掠夺习惯了，国力恢复一点就想摩擦大燕边境，但是考虑我怎么也不肯死，有点难度。这不一路回西北，八喜不放过任何一点机会，将我的行踪透露给燕绝尘，好引来燕绝尘杀我，我只好遂北齐的愿先死一死，看能不能玩票大的。八喜，北齐能败这么快，我就该想到是我入了王爷的圈套了。大燕幅员千里，也就王爷最熟悉北齐战术，我兵不厌诈嘛，我都提醒过你，我回来是来打仗的，是你自己觉得我只是在乎一个称号。八喜，八喜大概是想死个明白，问王爷何时发现我是北齐细作的，何时？从他找上我那刻吧。
我当时在燕都的名号爆出来都能让人尿裤兜，不止官员，百姓见到我都绕道走。他却自己送上门来找我，还是选在我镇压几大氏族的谋反时。那时的我浑身是血，别说孤女，就是疯狗见到我那样子也够他狂奔三里地。八喜猛地回忆起了什么。所以你当年是故意告知我你要暗杀之人名单的，逼得我联系苏燕和接近你。我点头，那张暗杀名单有一小半朝堂的大臣，全是我还没有摸清楚底细的。他那两把火铳也是你故意让我知道的。我再点头，你都用了两年时间取得我的信任了，我总得回报你点什么，不然对不起我们身后的主仆情。值得一夸的是攻略还做得挺好，知道我思乡情切。唯一的败笔是太心急了，为了离间我跟燕绝臣，不惜暴露在燕都的杀手来刺杀我，刺杀不成功再暴露朝堂上的臣子参我一本。八喜自嘲的笑了笑，是你用两年的时间松懈了我的戒心。我都一样，反正最后我们互相信任了就行了。八喜看上去有点想打我，但他打我之前，我还是希望我们能再互相信任一次。我把燕都尚存的细作名单全部交出来，我便放你回北齐。你跟了我七年，知道我的手段的。八喜闻言生理性打个冷战，他大抵是还想垂死挣扎一下，对我质疑灵魂拷问。王爷，你为了陛下肝脑涂地就没想过陛下万一是真的要杀你吗？我怎么说呢，还是那句话，这条路我踏上就将它当成死路再走，所以便也无所畏惧了。不过后来是想过的，在我喜欢上燕绝尘后，情爱这东西有点邪门，不沾之前不就是一条命，老娘豁出去就豁出去了，沾了之后总会莫名其妙胡思乱想，害怕燕绝尘将来有一天真良心泯灭，我所做的一切最终只得活该二字。这东西还由心不由脑，我甚至都已记不清自己何时喜欢上燕绝尘，或是初见之日他那张皮囊吸引了我这个老色胚，或是他登基前我们一起被刺杀，我为他受了伤，他在我床前守了一宿，我清早醒来看见他眼角有泪光，或是他除柳事时不惜以身试险，我骂他作死。翌日大福看不得他不长嘴，告诉我他作死是为了我，毕竟我那时在燕都的名声已经差到人神共愤了，若再加上给柳氏乱扣帽子的罪名，不管真相如何，朝臣们都会更容不得我，我永远都洗不清了。亦或是他杀了苏燕和后，气得我心肝脾肺肾都要炸了，险些没忍住将他揍了一顿。他还倔着张脸说朕看苏燕和不顺眼，想杀就杀了。结果大福又看不下去他有嘴不用，拉他后腿道，陛下是谁几天前一宿未眠，生怕王爷以身试险，真跟苏燕和离开了燕都，身边没有西北军会被苏燕和反杀，所以才先下手为强的，奴就不点名了。我唯一记得清楚的是，就半年多前我要回西北之前，刘大人不知这是我与燕绝尘给八喜和北齐细作设下的局，以为燕绝尘真良心泯灭要杀我，追着燕绝尘骂。大福拉着我去帮燕绝尘扛骂，那晚我出宫喝了点酒，酒精上头又复返想跟燕绝尘再喝一场离别酒，他的隐卫是我一手带出来的，一般不拦我，我一路畅通无阻到他寝宫，却见到他也正独自在寝宫院子里喝闷酒。大福一如既往的在他旁边叨叨，陛下不就跟王爷告个白开个口的事儿，您非得把自己憋死，王爷若不喜欢您，奴将脑袋摘下来给您当夜壶用炖了炖，您再不开口，王爷去了西北您可就没有开口的机会了。见燕绝尘依旧喝酒不说话，大福再道，您要实在矜持奴去帮您说，您看行不行。燕绝尘放下酒杯瞥了他一眼，朕看行，你去了明天就自己去刑部蹲。大牢大福妈了，不是陛下您到底是因为点啥，有嘴不用的呀。燕绝尘又闷了口酒反问，大福若朕眼睛没瞎，你应该喜欢秦贵妃宫里那个小宫女，为何她两年前离宫的时候你不阻拦，还在朕这里求朕让秦贵妃放她出宫。大福憋了好一会儿，奴跟您不一样，奴配不上她。燕绝尘打断他，没什么不一样的，朕也配不上青颜姐姐，朕跟你一样只想放她自由，她应该也更愿意潇洒地英勇地不可一世地驰骋于西北，受万人敬仰，留名青史，而不是为了朕被困于这深宫，周旋于一群只会勾心斗角的女人中，最后慢慢折了光芒，成了可有可无的某任妃子或者皇后。我望着她俊美的脸勉强的笑，倏然觉得鼻子很酸，胸口很闷，费了很大的力气才压下了想跟她说一句我也喜欢你的冲动。此刻我看了眼身边的燕绝尘，她嘴角噙着笑，桃花眼里有光，28岁高龄了依旧好看得这么让人心动。不过眼下我得先将燕都最后一批细作给清干净了。我看回八喜，你离间我与陛下这么多年也没成功，别白费力气了，赶紧交代了好回家。八喜见八喜依旧不开口，我又看了眼苏木，森然一笑，或者你俩竞争一下存活资格。3天后八喜一个人回了北齐，燕绝尘回京那天是个阴天，我跟在他身后送他出天都城，行至城门口他回头换我青颜姐姐，我低头见他指甲片深深陷入肉里，良久才松开重新开口，下回见不知是何时了，你要保重。我回陛下也保重。他眸子里的神色几番变化，欲言又止，终是什么也没说，朝我笑了笑上了马车。大福也想说什么，但鉴于他那张嘴开口就不是什么好歌，我在他要开口之前先发制人，别唱求你。大福憋着一肚子的歌也跟着燕绝尘上了马车，我目送燕绝尘的车辇渐行渐远，最终消失在了我的视线，转身才发现起风了，又杀入了眼。10年不回西北，有点不适应西北的气候了。番外燕绝尘临青年离开燕都的第20年冬再次回了燕都述职，我于城门口迎接他，
他骑着骏马，一袭青甲疾驰而来，让我有一瞬间的恍惚。我仿佛又看见了30年前他利落的飞身上马疾驰而去的那个场景。那时的他跟今日一般，是大燕百姓心中的战神，是令邻国闻风丧胆的西北统帅。他这半生都是辉煌过来的，驰骋沙场，镇守一方，万人敬仰。唯一受人质疑的是他在燕都为摄政王的那十年，那十年也是我最艰难的十年。没办法，我有个脑子被精虫啃食了的父皇，他精虫上脑，放任了我母后两个哥哥以及一个姐姐死在妖妃手里。我逃过一劫，是他们遇害时我顽皮偷溜出宫了，后来能苟活下来全靠我母后的好友刘大人。刘大人冒着被诛九族的风险从妖妃手里保下了我，但也没好到哪里去，为了我家道中落，高升无望，还从原来的六部之首吏部尚书被贬为陪我在偏殿吃灰等死的亲贤父子。若不是他在百官心中威望颇高，我俩都苟不到我父皇清醒临清颜过来燕都。而等我父皇生死里走了一遭，清醒后怒斩妖妃，再废储君，还终于想起了自己还有个嫡子在偏殿吃灰，火急火燎将我从偏殿找出来立为太子，却是为时已晚，朝堂上的奸臣因他在改立我为太子险些反了他。呵，玩脱了吧傻子。最终是林青年一柄长刀立于金銮殿上，才堪堪震慑住了。我父皇不精虫上脑的时候，脑子还是能用的，清楚这烂摊子唯有手握重兵跟朝堂任何帮派都没有关系的林青年能镇压住了，于是强留了要回西北的林青年。刘大人比我父皇更清楚，他在我被立为太子后教了我无数种如何抱林青言大腿的方式。我选择了卖惨兼道德绑架，因为林青言以为我去找他卖惨是我们的第一次相见，其实不是，我初见他是在他护送我父皇回燕都那晚。那日我被刘大人送出了宫，刘大人得知我父皇回来了，生怕我父皇因为自己在西北吃了亏迁怒于人，连我一起收拾了。刘大人还帮我收拾好了包袱，随时准备送我离开燕都避祸。我自母后他们遇害后鲜少能离宫，出宫新鲜，遂半夜不睡出来六街。便是六街时遇上了同样觉得燕都新鲜半夜不睡出来当街溜子的林青言，他自称老色胚，真不是自黑。我遇见他时他一身便装，正跟他副将商议套路他看上的一个美男。他看见前面那个公子了吗？等会儿你假装劫匪，我再去英雄救美，我们一起把他诓去西北。若我跟他处不好，让他从军也行，咱营里全是老爷们老娘们，已经没一个能看的了。副将大帅，这套路你玩了几年了？上一次被看穿被追杀了三条街你忘了吗？他副将上上次套路到了西北山匪险些丢命忘记了吗？他咂咂嘴，那我最后不是将那窝山匪一起给端了吗？那次算我为公牺牲美色。副将上上上次他恼羞成怒打断副将的话，可以了，接我短到这里真的可以了。你就说干不干？不干。回西北我就去你夫人那里诬陷你在燕都逛窑子，你看你的腿能不能保住。副将大帅，有你是我的福气。副将干了又没完全干。副将刚冲到那公子面前，打劫的话刚说出口愣在那里了。林青言只看脸没看身，那公子是个残疾，断了一只手。副将才说完，那公子直接开口求饶，上有老下有小，家里穷得叮当响，自己还因打仗断了一只手只能退出战场，国家还不再管他死活。最终林青言套路人没成功，还搭进去了100两。副将在那公子感恩戴德离开后，见他情绪不对宽慰他，大帅往好处想，西北军没有这种情况。他望着那位公子的背影仓皇一笑，也快了，若大雁再出一个后面的话他咽了回去，眸子里全是悲意，兔死狐悲的那个悲。于是他被我一句你不想大雁再出一个昏君吧给留在了燕都，做了摄政王。说是摄政王，不若倒是成了我手里的一把刀，还要替我出头替我被骂名，可他从未有过一句怨言。犹记得我登基第一天，他在金銮殿上杀了我三叔，回去后被他副将指着鼻子骂再走一条不归路，他半句都没有反驳，只淡淡回了副将一句不归路也得要有人走，刚好我适合。那时我正好有事去找他，望着他淡然到决然的模样，我在心里想此生绝不能让他赌输了，要做一个明君不能步我父皇的后尘。然打脸来得特别快，登基后群臣催我立后，几大士族给我施压，我明知道当时的朝局我唯有立柳丞相嫡女为后先能平衡当时的朝堂，但我脑子里不由自主地闪过林青言的脸，所以我们才相识了数月，我却已不知不觉喜欢上了他。喜欢上林青言太容易了，真的。他成名很早，17岁替他父亲跟西北七国联盟打的第一场仗便赢了，还是以少胜多，直接瓦解了西北七国的结盟，一战成名。于是他成了家长们训自家孩子时口中别人家的孩子，刘大人每次训我就是以他开头的，我那时就心心念念想见他了。连我父皇自西北回来那日，刘大人准备送我去避祸，也是打算求林青言带我去西北。后来我见到他的真容，一身短打，马尾轻甩，杏眼微弯，书让我对英姿飒爽这个词有了真实参考人。是以初见那晚他眸子里的悲亦让我觉得悲，我的英雄深一脚浅一脚地踏在这满是泥沼的乱世里，我突然有些恨自己不能给他一个太平盛世。而后在我登基前3个月，他为了我的安危与我形影不离，还为我遭遇本不该有的刺杀。他苍白着脸躺在床上，关心的第一件事不是自己的身体，是刺杀我的人是谁。吩咐完副将去查才看向我，见我望着他
他轻嘶了一声，烟绝尘，受伤的是我，你这表情不会是不要脸的在等我安抚你吧？我青颜姐姐，是我连累了你。他点头，那可不，若不是你非得让大夫唱小白菜，我这会儿早在西北好吃好喝了。他还唱得那么难听。他调侃完他又认真道，燕绝尘，我没事的。小伤，这伤跟我在西北战场上所受的伤相比太小，无见大屋了，别担心。过几天等我查清楚是谁了，就将他们全埋了。我望着他不可一世的脸，心跳不受控制的加速，甚至每次在金銮殿上见到他都会心跳加速。终于在他收了几个士卒送去的美男后，我嫉妒到脑子不清醒，喝点酒就敢狗胆包天去爬他的床。我用我那不甚清明的脑子思考过，只要他朝我伸手了，我终此一生只爱他一人，只娶他以后绝不纳妃。他也确实朝我伸手了，他伸手将我丢出了王府。在我登基后，他气得第一次连名带姓唤我燕绝尘，脑子不清醒就去问了刘大人，燕都现在是谁在一手遮天，柳丞相手里有多少私兵，燕都北齐西座的名单全出来了吗？他酒醒了吗？酒醒了，酒醒了，别骂了，别骂了。是啊，天下未定，奸臣未除，内忧外患，我有什么资格儿女情长？我若不娶柳丞相的女儿，柳丞相一旦与其他几家士族合谋拿手里的私兵造个反，就够我喝一壶了。我自他王府离开时，隐隐听见他副将同他道，大帅，陛下好像是真的喜欢你。他，你跟他一样喝酒了？副将，我就是怕你眼神不好没看出来，将来遗憾。他，破小孩那点小心思都写脸上了，我又不瞎。一月后我立了柳丞相的女儿为后，再后来为了平衡朝堂，我又纳了很多妃子，未曾开口跟林青言说过半句喜欢。等我彻底安定了这江山，坐稳了龙椅，林青言离开燕都回西北时，大夫曾问我，陛下您到底是因为点啥有嘴不用的呀？我那时跟他说了很多废话。如今我抬头望着眼前年过半百，纵不再年少意气风发的林青言，想再跟大夫说一句废话，为了朕的英雄能永远意气风发光芒万丈。全文完。